老铁们，我这只龙虾可真没白买啊，这钱没白花，这一个龙虾尾从早晨吃到晚上了，硬是还没吃完呢啊！你瞅瞅，太大了，我的老天爷！你们猜猜我这个龙虾有几斤？猜对的宝贝儿，我这只龙头送给他了。哎呦，哎呦，太大了这个，你瞅瞅，哎妈，这大白肉，来个小料汁儿啊！就跟吃大馒头口感是一样的。饭饭吃不完，然后水太噎动了。双节宝们。